很多三高患者呢都有一个共同的困扰啊，就是为什么我按时吃药啊，饮食也控制，但是血压、血糖还是降不下来呢？其实关键可能在你看不见的睡眠哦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逆龄养生，我是主持人 Zack。今天呢，我们邀请到中医权威黄医生来为大家拆解睡眠的两大隐形杀手：很吵的打呼，还有很安静的失眠。黄医生你好。嗨，大家好。睡眠是身体修复的黄金时间，那如果睡不好的话，它其实会引起三高。那我今天给大家讲一下睡眠中的打鼾和失眠对血压的影响。其实我有准备一些资料，这是我看了美国心脏协会 AHA 呢，在2022年就正式将睡眠列入护心的8大指引，就告诉我们呢，就是睡不好对心血管呢就医不好的。那黄医生，我们先聊聊很吵的打呼先。那这一种就是很多人觉得就是打呼代表睡得很香了，但其实这个可能是呼吸道塞住了。那中医是怎么看打呼的呢？很多人打呼会出现睡眠呼吸暂停。顾名思义，睡眠呼吸暂停就是在睡眠的过程中有不呼吸的情况出现。如果你每次出现呼吸暂停，那你的血氧就会往下掉。你比如说原来血氧你98、99，然后你掉到80多，那这样的话你就会出现憋醒。还有就是你的大脑会缺氧，然后导致你的身体会认为你大脑和你的身体是缺氧的，那你血压就会升高，帮助血液去灌注到大脑以及全身。这样的话就会出现血压的波动。而且还会因为缺氧导致血管内皮的损伤、血管的硬化、弹性下降，这个也是造成高血压的原因。还有就是很多顽固性的高血压是与睡眠呼吸暂停有关的，这个也是经常被临床医生包括患者忽视的一个重要原因。也有数据显示，就是长期的睡眠呼吸暂停会导致高血压的风险增加3倍以上。那说到打呼呢，大家就觉得这可能是比较胖的人的专利啊。但是史丹福大学呢，就2024年有个研究发现了，亚洲人有一种特殊的体态风险，就是下巴比较后缩。那从中医来看，这是不是代表他的气道就天生就比较容易塞住呢？对，就是下颌后缩，这个是先天结构的问题导致的呼吸道的狭窄，容易出现打鼾、睡眠呼吸暂停。而且不只是下颌后缩会导致睡眠呼吸暂停，就是你面部中部的这种塌陷发育的不足，比如说鼻梁的塌陷、上颌骨的后缩，然后牙弓的狭窄，这些它都会导致口腔呀、鼻腔的狭窄，影响呼吸，导致呼吸不畅。然后会出现呼吸暂停的情况。对，还有就是老年人，他的悬腭唇，他有些就是悬腭唇，它是在口腔的上部，就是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就是一张嘴啊，然后肉垂下来就是悬腭唇，它垂下来的话就会阻塞我们的气道，所以呢，如果这个松弛，那它就更容易在睡眠的时候阻塞气道。还有就是体态比较胖的人，他脖子很多是看上去是粗短的，这种粗短的脖子。然后也是因为它的脂肪的堆积影响这个气道的通畅。对，还有就是舌头的肥大，舌根的后垂后坠也会阻塞气道。那刚才你说到这个，比如说鼻子塌，或者是脖子粗，或者是那个下巴肥大，这个那中医有没有办法，就是透过针灸或者是调理，就让这个呼吸道变成宽敞一点呢？就你有没有接过类似的个案？这个有，这个是经常会遇到的。嗯因为你这个患者一来，你一看到他的那个下颌是后缩的，然后脖子又是粗的，然后又是一个腹型肥胖，你一看你就知道他应该是打鼾的。然后你再问他睡眠的时候有没有呼吸暂停，就是呼吸停止的这种情况出现，那很多他是说会有的。嗯对，然后那很多就是说啊，那我其实除了打鼾之外，我的心脏也不好，血压也不好，对，有的血糖也不好，血脂也不好，就是整个的代谢是紊乱的。对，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是可以通过中药呀、针灸呀去帮助的。其实我们就是在脖子附近用一些穴位，比如说连泉呀，连泉的左右各1寸呀，然后包括再左右各1寸呀，可以选
3个穴位或者是5个穴位，这样的话可以把我们的咽部的肌张力去改善，还有呢就是帮助我们这附近的那个脂肪的代谢，所以你扎完之后，它这个脂肪就不会说堆积的那么严重，就你双下颌都会改善。很多扎完之后脖子就会细。对，还有就是我们通过中药去调理脾胃啊、化痰湿啊，然后这样的话，我们痰湿去掉之后，其实也会让我们的气道更加的宽敞。对。那我们如果说你祛痰湿，然后再加上补气血，可以让就是松弛下垂的悬颚唇提升，这样你胖大的舌头呢也会变小，气道也会变宽，都会有一定的改善的作用。那所以基本上打鼾这个是可以透过中医去解决的。对，了解。那了解完打呼呢，我们就再看另一种，就是不吵的，就是很痛苦的失眠。那2022年呢 ，AHA 呢也有个研究明确指出，就睡不满6个小时的人，高血压风险呢会增加20%。这种失眠对血管的那个伤害跟打呼缺氧有什么不一样呢？睡眠的时候，其实人是属于一个休息状态。休息状态，它交感神经的兴奋性是下降的。交感神经兴奋性下降，会导致心率啊和血压啊都在下降。那一般血压会下降10%到20%。但是如果你失眠，或者是你睡眠不足6个小时，你交感神经的兴奋性就没有降下来，这样你压力指数是增加的。那你血管的收缩，也是这种持续的收缩，它没有松弛下来。然后这样就是你的血压自然也不会降下去。那你用中医的角度去看的话，长期的失眠其实就是和阳不入阴呀、体内的虚火扰动，损伤阴液，损伤阴血，然后血不容筋，脉络也受损，这样就会导致血管的紧张硬化，血压就会增高。所以失眠所造成的血管的损伤，主要是神经系统的兴奋性过高，然后造成血管的内皮损伤，血管硬化。但是打鼾，也就是睡眠呼吸暂停所造成的缺氧，这种缺氧也会让血管内皮损伤，造成血管的硬化，只是说机理不同，但是它都达到了这种血管的硬化。对，造成了血压的升高。明白。那失眠造成的心神不宁啊，对血管有哪些慢性的损伤呢？就是长期失眠、焦虑的人，他其实他体内这个压力的荷尔蒙是高的，这就会引起血管内皮的炎症，然后也会让血管变硬、脆性增加。那对于这种失眠引起的高血压患者呢，中医是怎么帮他们在不依赖安眠药的情况下让血压降下来呢？中医就不像西药那样，它是镇静催眠。中医是根据不同的失眠原因去有针对性的去解决失眠的根本问题。你比如说，就是阴虚火旺型的这个患者，他一般是长期熬夜，或者他有焦虑，或者是更年期的人群中是比较多见的。那常见的症状，他就是经常心烦、入睡难，手足心热、午后潮热，对，他还会有口干呀这些情况。所以我们经常会用天王补心丹等等这些中药。再有就是心脾两虚型的，那这一类患者就是多见于思虑过度、劳心劳累的这种人群。很多白领啊，他思虑很过度。对，那症状呢就是多梦呀、易醒啊、醒后难于入睡呀，然后多思虑呀、心悸健忘啊、神疲乏力呀，那这种就是用归脾汤。还有就是什么痰热内扰症状呢，也就是失眠，然后伴有痰多呀、胸闷呀、舌苔黄腻，所以呢就是我们用温胆汤。还有就是肝阳上亢型的失眠，那这种呢我们就是用天麻钩藤饮去平肝息风，然后清肝降压安眠。就是大家一看就是我们是用不同的方药去解决不同类型的失眠，在解决了这些失眠的同时，其实也能解决相应的原因所造成的高血压的问题。而且这种中药是不是比西药好一点的？这个西药还是有点毒性，或者是有依赖的问题。
对，因为你要是长期用这种镇静催眠药的话，它是有一定的依赖性，还有就是说它有这个药物的那种代谢的周期。你比如说你晚上吃完药，但是你在白天没有完全代谢出去，你白天可能也昏昏沉沉的。哦，对中医就不会，就睡醒一觉就完事了，对，就中药它不存在依赖的问题，而且它是你解决你的根本本问题。题。对。很好。那刚才就说完这个失眠的朋友，他们有什么解决方法？那回到这打呼的人，他们有一个呼吸暂停的问题。那除了呼吸机以外，中医有什么可以帮到他们吗？就首先是西医是建议就侧睡，就是你侧着睡眠，你侧着睡眠它是可以防止舌根的后坠阻塞气道。还有呢就是我们肥胖的人群可以减重，你如果能够减重到体重的减重10%的话，这样的话你颈部的那个脂肪也会减少，嗨，对，那你的气道阻塞也会有改善。还有就是我们那刚才说减重嘛，如果你能体重控制到就是你的 BMI 是小于25的话，那还是比较好的。再有就是戒烟戒酒，对，大家知道就是为什么强调喝酒呢？就是你喝酒的话，它会加重睡眠呼吸暂停，对你的打鼾会更加的严重，所以我们是不建议有这种睡眠呼吸暂停的人喝酒的。再有就是我们在睡前不要暴饮暴食，不要喝咖啡等等，还有就是作息要规律，要缓解压力。那西医的这些方法，中医统一嘛，就觉得还是好的。我们是同意的，对，因为他说的其实我们也是很注重饮食，很注重作息，对你健康的饮食、健康的生活，还有习惯，尽量不熬夜等等，这些都是很好的。再有呢，就是我们中医也有自己的方法，我们可以按压一些穴位。这个是观众很在乎的，有什么穴位可以介绍给大家呢？连拳，然后其实整个下颌这个部位我们都可以按揉。是可以瘦下巴的吗？可以，就是都可以揉。对，那我要不停的按。对，然后再有就是合谷啊，然后太冲呀、足三里呀、丰隆呀，这些都是我们常用的穴位，中脘这都是可以的。对，再有呢，就是如果这个人他有长期的这种鼻炎的话，我们也可以按揉迎香穴。OK，就是我这个位置嘛，迎香穴。鼻翼两侧。汤药的话，我们就是健脾化痰为主。那相应的药呢也有很多，比如说二陈汤呀、霍破夏苓汤呀、半夏厚朴汤呀，这些都是非常好的。就是所有也体质。是临床我们常用的。那这些是刚才你说的这些汤药，是所有体质都适合，还是最好是先咨询中医师比较好？要咨询中医师，你不同的症状，然后你要不同的方药。可能很多人呢就不知道原来自己的高血压是睡眠造成的。那作为观众来说，我们怎么去自己测量自己的高血压是因为睡眠债而引起的呢？我们早上起来的血压比睡前还要高。还有就是白天的时候我们是嗜睡的，头脑不清醒的，昏昏沉沉的。对，这就都说明你夜间睡眠的质量是不好的。对，还有就是有的人夜尿频次增多，那你夜尿频次增多也会影响你睡眠的质量。对，还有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些判断的标准，你下颌是否后缩呀，脖子是不是很粗，鼻梁是不是塌陷，舌头是不是肥大，然后是不是腹型肥胖等等这些问题。对，大家可以对自己做一个大致的判断。其实如果大家去关注自己或者是关注亲人的话，很多亲人是知道自己的家人是有这种睡眠呼吸暂停的，那你自己是知道自己是不是失眠，很多人也知道自己是不是有夜间憋醒的情况。那你有夜间憋醒的情况，那证明你应该是有睡眠呼吸暂停的情况。明白。那我想追加一个问题，就是那这样说，你觉得几% 的高血压患者，其实他是因为失眠还有打呼造成，比例算多吗？会不会这些人其实不用吃三高的药，他其实只要改善他的睡眠的情况，他的高血压就降下来？基本上失眠的人群里边，尤其是老年人的高血压，然后有伴有失眠和打鼾的，他这个比例就非常高。
就是临床上看的话，就是睡眠对血压的这种特定人群的影响，可能就能达到30%-40%。真是对， OK。但是如果是你放大到一般人群的话，它的影响面儿就没有那么大。但是，它确实是对我们的血压、心脏、血糖、血脂，就是整个我们的三高都是有影响的。所以睡眠是一个不可忽视的一个很重要的问题。我觉得就是只要你有三高的话，可以试试看是不是自己有睡眠的问题，要不就是解决失眠，要不就看看是不是要解决打呼，解决完了以后再去。那你有可能你的血压真的会下降不少。明白。今天学到的东西实在太实用了，发现了原来睡得对呢，三高就自然退。那如果呢，就是你有那个打呼的问题的话呢，各位观众可以到影片的中间去看按哪些穴位对你有好处。那要是你是对失眠有问题的话呢，可以看我们上一条影片，我们也会放在片尾给大家就按进去看了。那要是你对睡眠还有三高呢，就想进行一个精准的调理的话，也欢迎咨询开源针灸诊所。有关的资料呢，就放在片尾还有影片下方的描述栏。那谢谢黄医生，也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拜。拜。